妈那个臭神龙！我在那个绝地鼓掌困了1年多了，终于看到了希望。努力曾经的我是一个吃鸡冠军，通过挑战来到了一座绝地古道。但是当我获胜之后，却没得人把我捞回去。正当我在那个地方待了1年，那个夫子都可以拿起来捆大点了。今天终于看到一个船向我开来，我必须抓住那个机会，我不能输啊！回去翻我的长宝棍儿，看还有啥子东西可以用没得？哎，有救了，有救了！那是我当年用神了的信号枪，嘿嘿。兄弟哦，看那边，世界冠军在等你，就这一边真遭奇迹糊涂哦！哎呦，我刚忘了的嘛，我那个寺庙说的外挂没关的嘛！哎呀，把别个船都打爆了，2高锤走。外挂害人呐，快去睡瞌睡。哎呀，说眯一下哈，啷个都睡着了。今天依然阳光明媚。哎呀，太阳刺得我眼睛都睁不开了。哎，真的是面朝大海，春暖花开。你看那个是啥子？那个是空投吗？嘿嘿，刚刚有飞机经过嘛，落了个宝箱在那个地方。咦，有点重啊，不晓得装了些啥子东西。嘿，重，嘿嘿，发财了，发财了。希望是好吃的。耶，那个箱子有点硬呢，搬都搬不开，没法走那个棍棍的拗。哎，棍棍的拗断都打不开啊！唉。真的是到嘴里嘎嘎都吃不到了，我不得行，要想个办法。今天一定要把那个箱子打开，不打开老子坐都不得坐，不都是个空头箱箱吗？我都不相信，我打不开了！耶，打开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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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，我溜根，哎呀，啊，终于打开了！嘿，我看啥东西啊？哎，那个啥子？老天爷的东西我好耍吗？你给我那个有啥子用？我要吃，嘎嘎！你给我那些铁锹干啥子嘛？我又不熬东西，我撞你妈个鬼哟！机器，哼。